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七首《春思·李白》。春宿离别，烟草已飘飞，江上的绿鸡。当君怀归夜，西切断肠时。春风不相识，何处惹落梅？晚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，